贾言来电话了，接电话。贾言来电话了，接电话。Hello， 我是惊奇，今天来玩小甜豆。我在这里系列盲盒，满满的都是千禧年回忆物品，像大头电脑、电子宠物机、翻盖手机。根据攻略，先把手机和宠物机找出来。这是全系列最轻的2盒，最轻的是宠物机。啊，果然是还可以换电池的，跟我的宠物机差不多大。这是第2轻的，巨可爱的翻盖手机。这个很像我以前用过的 LG 棒棒糖，韩剧女主式挂电话。电话亭，我小的时候就用 IC 卡去电话亭打电话呢，好怀念小学的微机课。还记得永远找不到的鼠标球吗？闹钟完全可以当个小夜灯。冰箱太复古了吧，小甜豆在里面偷吃蛋糕。扭蛋机，扭到一颗黄色的可爱的狗窝。睡眠舱，开关在后面，看起来好有安全感。抓娃娃机，这也太好看了。复古电视，后面还有根电线。滚筒洗衣机，还有一盒洗衣粉，这些就是全部款式啦。我可太喜欢这个系列了。